执政的民进党在过去几年做出最坏的示范，最近大家感受最深的就是不会治水，只喷口水，仇庸政治，排除异己，霸道蛮横，让整体竞争力迅速的下滑，苦果却要台湾全体大众来承担啊。所以今天我们授除仪式，两个人，也就是我们的党主席以及总统的候选人，要来除新创新。来，我们现在在除之前先看 VCR。完全执政，完全腐败，司法行政立法抓，绝对权力，绝对腐化，独裁专制，集权阿爸，东厂复辟，绿色恐怖，施政无能，治国无方，不公不义，干化治国，不会治水，只喷口水，绿色执政，祸国殃民。好，我们请两位，两位准备要真的除，我们听口号好不好？三次好不好？好，一除，除旧创新，除。好，二除，人民加薪，除。好，三除，台湾安全，人民有钱。哇，太好了，我们看到，我们要让我们台湾的土地重新得到希望，台湾安全，人民有钱。